体育中心综合报道，昨巫师与公路的比赛中又有冲突事件发生，并且再度有人遭到驱逐出场。公路后卫戴拉夫德瓦 Matthew Dellavedova 因试图用手臂勒住比尔 Bradley Bell 脖子，被裁判认定是二级恶意犯规。对此，巫师伊戈沃尔 John Wall 也发表自己的看法。我不敢相信这件事，作为一个老练的球员却做出这样的举动，在我看来他就是一个打球很脏的球员。沃尔表示，只要涉及到比赛的肮脏行为，自己就无法尊重对方。比尔回应，我没有要否定他，他打得很好，但有时候太超过了，比赛中不该出现这样的动作。我知道他想挡下球，但绝对有更好的方式，他也不忘酸对手。我没事，我在踢足球。我知道这是公然犯规，但我完全没想到这一点。戴拉夫德瓦赛后解释自己的行为，我本来想防他投三分，接着他决定突破，所以我拉着他，然后他滑了一下，我就是努力拉着他，防止他小上加一，结果他摔倒了。比尔上前理论，资料照法新社，双方爆发冲突，资料照美联社。